云林北寮地区风头最尾，每一天到这个秋冬的季节时阵，都受到东北季风的这影响，无适合棒球的户外训练。地方时阵争取到这补助，会伫北寮高中边啊打造简单的这室内棒球场，和球员免受天气影响，安心训练。每到秋冬季节，云林北寮地区定吹起强烈东北季风，唔啦将棒球场的岸头吹起红白沙。连边啊，护网设备嘛，定被吹歹去。各选手的练球计划，嘛，定有出去强风转中等，还是改变训练。对啊，打上去的球我们会不好判断，然后就是视线会影响，就是不会说再因为天气的影响，然后不能够在球场上好好发挥。如果这个室内棒球打击场如果成立的话，我们以后我们的训练计划可能就是比较不会更改，让孩子的整个练习状况会更加的优质。校方表示，学校的棒球队这几年成绩袂歹，捌在全国高中黑豹市拍入前四强。经地方民代含未了公所向中央争取计划，由教育部体育署补助300,000，阁由公所以代数出押金编列5,500万，总工程经费8,500万，将在学校边啊打造更一个室内棒球场。一定要做室内，因为咱风头水月的时阵，所以咱吼，咱的学生吼练球的时阵吼，甚至你看今仔风足大，无法度练习。麦寮高中的棒球队能够借由场地的改善，能够在我们云林县在全国的比赛里面哦取得一个很好的佳绩。麦寮公司表示，今日室内棒球场面积大约2.5分，但刚好按算年底就会当完工，希望未来选手无受天气影响。麦当安心来做棒球训练，培育寡些优秀的选手，为未来国旗下好成绩。记者吴宁报道。